最近天气燥热，就去找大夫配了几副降火的粮草茶。你这是为我担忧焦虑呢？方才看见下人们都往屋子里送兵，说公子要练功。别提了。我知道公子闯关心切，但也切莫操之过急，身体吃不消的。放心，我没事的。那我先下去了，公子记得把药喝了。阿云，你不多待一会儿吗？阿云，阿云不好听吗？听起来像是小猫的名字。小猫多可爱啊。阿云，阿云，喜欢。喜欢什么？喜欢阿云啊。喜欢这个名字。我原以为上官姑娘只会做饭种花，想不到你还精通文墨。以后厨房的事你就不用费心了，按照我以前的习惯来就好。待在厨房对你来说有些委屈。公子若是不喜欢鲫鱼，我可以换其他的。我确实不喜欢。我不喜欢鲫鱼，也不喜欢满院子花草。那公子为何还任由你初到绝宫，鲫鱼建立威信，我自是不便驳了你面子。你是我亲自指选的新娘，绝宫未来的夫人，但是我希望你懂分寸，知进退，远是非。什么都逃不过公子的眼睛。你说的没错，方才是不是去了愚公？云姐姐之前说要教我几个女工图案，我学了几样，正好想给公子看看。不必看了，回去休息吧。是。你种了满院子杜鹃，却没种其他花草。你可知道杜鹃的花意？知道。上官姑娘为何只选杜鹃呢？因为杜鹃花的花意是，我永远属于你。哎呀，姑娘心思可真细，好浪漫呀！但愿爵公子能懂姑娘的心意。公儿先生饱读诗书，自然能懂。一会儿再走，帮我再磨些墨。这是金凡的绿玉。公子离开之后，金凡就一直魂不守舍的，最后在我和大小姐的逼问之下才透露说三玉失恋极其凶险，于是
我和大小姐逼迫她协助我，偷偷来后山找你。我都能想象到这公子商是怎么逼问金凡的。金凡本来死活不愿意违背宫门祖训家规，但我绝不允许你在后山遇到任何不测，于是逼迫他和我比武打赌，证明我自己是能够保护玉公子的。你为何不允许我遇到不测？你说呢？所以你是比武输了，你和公子商一起耍赖逼迫金凡，对吗？不是，我赢了。你赢了金凡？可能他本就内心有愧，再加上碍于我的身份，所以对我手下留情了吧。但他始终不认我是你，你的直任夫人，觉得我没有资格进入后山，最后才想了这个下下策，将他的绿玉手环给了我，让我代替他以绿玉树的身份进来。那现在你到底是指认夫人呢，还是绿玉氏？都还没正式拜过天地，当然不是指认夫人了。那这位绿玉氏大人，能否请你把那边冷的药粥再热一下？我的知恩夫人有些饿了。